这2天为什么你都没有给我们说故事了？后面的故事我有点说不出来，因为后面都是我奸夫一直背了。既然他都是个执迷不悟的迷惑人了，你奸夫为什么还要去改变他？可能是和导演喜欢抠鼻屎一样吧，叫他背口还要考。导致你要是不会说话，就把嘴闭上好吗？每次一听见你说话，我就想发飙。那你发飙会炸毛吗？要是炸毛的话，我建议你去用飘柔。我为什么要去用飘柔啊？我用海飞丝不行吗？那你用啊，我最主要是怕你头皮臭熏到我。你们别吵了，到底还要不要听我奸夫的故事啊？我记得那天雨林是晴空万里的，我奸夫一个人坐在雨林听着雨声，但这时候一个小黑出现了，并且不停地把凳子放在我奸夫头上。你为什么要挡在路中间呢？你真以为这里是你家了吗？现在的人能不能有点素质啊？我不理解你为什么一上来就是这态度啊！我貌似也没有挡你的路吧？你知不知道我今天打算和哥哥在这里拍照啊？我哥哥可是白鸟，知道吗？你这辈子也不可能有机会见到白鸟，知道吗？可我就是白鸟啊！哈哈，你以为什么人都是白鸟吗？说完，他好像是为了寻找真相，还特意跑过来和我奸夫点了个火。我就说白鸟不是什么人都能当的，一般白鸟都是像你这样美丽的大姐姐。大姐姐，你有对象吗？原本我奸夫是不打算离婚的，可都在这个时候逼死了。你是不是还在生我气呀？你要还在生我气的话，就给我说一下。说了又有什么用啊？难道我说了你就会改吗？那你还是别说吧，我这个人比较自我，毕竟我是天下第1大帅哥。这是你新收的宠物吗？你这个人怎么上来就和别人贴啊？能不能不要离我白鸟姐姐这么近？我贴的近关你什么事啊？不仅站起来要贴着她，我坐着也要贴着她。说完，他就跑到了我奸夫的旁边。坏事是因为我奸夫的前车之鉴，他特意和比斯德点了个火，然后把比斯德的位置抢走了。你这么丑，好意思离我白鸟姐姐这么近吗？有些人是真没有自知之明啊！那我倒是有些好奇了，你认为什么人才能和他走近呢？那最起码也要是白鸟啊！我一直觉得只有白鸟和白鸟才是最般配的。不过就你这样一辈子也不可能有白鸟。那不好意思，我还真有。还以为一个小黑狗来了，并且还牵住了比斯德的手。只是让我奸夫吃惊的是，比斯德竟然真的有别人。我就说白鸟和白鸟才最般配嘛。对了，你们还缺债吗？